出身超级星光大道的28岁女星方智友，凭着电视剧《我的宝贝4000斤》走红。2015年，她闪婚演员杨明威，婚后陆续生下一女一子。之前为了庆祝儿子 Sunny 满周岁，一起拍摄全家福照，成功产肉13公斤的方智友换上深 V 礼服，不仅露出傲人的南北双峰 S 型超辣曲线，也展露无遗。方智友和杨明威结婚即将满4周年，日前趁着儿子满周岁，一家4口齐聚拍摄全家福，没想到现场笑料百出。女儿 Mia 一早就兴奋不已，岂料开拍后不久就前功尽弃，和弟弟瞬间变成小恶魔，周遭的人无论怎么哄骗都没用，最后还得婚纱店老板娘贾永婕亲自上阵，在一旁吹泡泡吸引小孩注意力，才得以快速完工。杨明威笑称，上次拍摄全家福时，儿子还在方智友肚子里，现在刚好儿子满1岁，比较好控制。还有老婆最近瘦身有成，希望趁机留下最美的回忆。方智友先前曾经透露自己产肉13公斤，恢复少女身材。这回拍摄全家福，她穿上白色蕾丝透视装，让南北半球若隐若现；另一套又换上紧身短洋装，让火辣 S 曲线全都露，辣度爆表。